打鼾其实就是这种睡觉时候发出来一种声音嘛。对是那你想想，这个声音是从哪来？刚才 Desmond 有谈到，好像这个笛子的声音，对不对？这个有些像火车的，这是肯定的哦。打鼾你分成很多不一样的打鼾嘛，声音也是种种类的。那么主要就是在我们呼吸的时候，这个气流经过我们的这个呼吸管道，然后震动我们的这个管道里头的这个软组织，所产生一些震动的声音，那就是打鼾了。那么这个呼吸管道嘛，当然越窄小，声音就越大声。肥胖本身呢，它其实就是打鼾的一个主因啊。是。那我们如果来看看这个打鼾的这个主因啊，几乎那个分为几种嘛。那其中一种是我们说这个喉咙的组织。喉咙组织，你看肥胖的人本身胖啦，组织里头的那一些我们讲的是软腭啊、小舌头啊、扁条线啊、扁条体啊，对啊。它的体积也比较大，那么有一些人天生这体积就大了，所以他打鼾的这一个严重性也逐渐的更加严重。所以它也是会天生的。对呀，有些软腭就是我们在这个口腔里头啊，那个会动的那个肉里头，有些比较厚、比较低、比较长。那么它这个就碰到，对它这个关掉我们这个呼吸管里头的这个发现率也比较高。